要看金刚岩哦，就要爬这个好汉坡。这就是新山步道的巨石林线哦，一整片。我们今天来走那个新山梦湖，应该4、5年前有来过一次，但是今天要爬新山梦湖的步道，要去看金刚岩。已经进到新山梦湖的步道的徒步区，这边车子不能进来，而且这是私人土地。我们现在的位置在这，然后梦湖在这，我们应该就是往新山的方向，然后会经过这边是金刚岩，我们应该会在这边停留一下，看能不能拍到大金刚，然后再走到新山，然后再绕一圈回到梦湖，然后回到现在我们的位置。好，今天的行程就这样哦，出发。一开始就是这个阶梯的上坡，预计走完一圈的行程大概要2个小时。天气对，是我们3、5年前来过的梦湖哦。等一下会从这边绕回来，那我们今天的方向应该是要右曲。往新山的方向，山路哈。现在11点50分，11点50分，出发。这个地方有一个石盘哦，很长，这地方石盘上面都是青苔，走的时候要很小心，很长哦，到上面都是。来到岔路口了，大概走10分钟左右，中间有休息一下，就是右曲金刚岩往右曲，那就是这边的名称应该叫做新山兜了。这边也要上来有一条岔路哈，如果往右去电塔，好像方向就不对了，而且这边没有路，所以我们往指标左新山。这边也有登山布条，走这边再看看哈。我们大概行走了25到30分钟，一路都还是这样的上坡，所以一开始应该有30、40分钟的上坡，然后再往上就是需要拉绳。哦，到岩石区哦。哦，这个下面很可怕啊！上去。上。这个有挑战性哦，好玩。哇，这个好像是金刚的背面哎。但是石头不会滑啦，还算好走。它的对是对右侧面啊，对，它有手臂还有头嘛哈，就是那个地方，那里。等
等一下我们再绕一圈就到它的变成左侧面了，左侧面看得比较清楚。记得来哦，好好搜索。啊，这个来了，从这里，从这个陡坡到最上面，不是这里最上面可以看到金刚。这个石头是不滑，但是要小心，因为它有点长，大概6、7米吧，6、7米，小心往上哈。越往上，它其实抓地力越好。在这，大金刚看到了，哇，真的很像哎，漂亮。金刚脸部的特写，然后金刚这个位置视野很好，我们慢慢的往右。